作者按摩师，演播麦小布、萧天意。第2805集。轰隆的一声，此刻天地之间陡然涌动出来了一股恐怖的气息，一只浩瀚的手掌浮现天地，宛若是天神探出了他的手掌，对着眼前的秦尘狠狠地抓射了过来。惊天的超脱气息一瞬间冲天，形成了滚滚的海啸，席卷天地，淹没而来。而那出手的古战神尊则是眼神冷漠地看着秦尘，好似看着一只蝼蚁，将他狠狠地给镇压。他的确是有这样的底气，身为暗幽府的超脱，古战神尊一身神通惊人，经过无数场大战，虽然是秦尘天赋惊人，但是他又岂会在意对方。在古战神尊的眼中，无论是秦尘还是四方少主都只是个小辈而已。天哪，古战神尊大人出手了，这是要替四方少主出头吗？古战神尊大人出手，这小子彻底完了。以古战神尊大人的实力，一招之下，此子天资再高也难逃一死啊。此时在场上，所有人都疯狂地大吼起来，目光瞪得滚圆，歇斯底里，特别是李龙等人更是激动得浑身颤抖。虽然四方少主一身神通惊人，堪称半步超脱无敌，甚至攻击能达到超脱之位，但是呢，他毕竟不是真正的超脱，和古战神尊这样的超脱高手相比还是差得太远了。古战神尊才是真正的超脱强者，一身修为通天，一招之下，只要是超脱之下的高手根本是无人可挡。众目睽睽之下，古战神尊的攻击一瞬间来到了秦尘的面前。一旁李管事见状，脸色猛然大变，他脚步一顿，急忙上前想要出手阻拦。此时暗幽府的深处，看到古战神尊竟然对秦尘动手了，方木灵脸色顿时变了。这古战神尊太过分了，方木灵怒声说道。身为超脱高手，竟然是对秦尘这么一个晚辈动手，这还要脸吗？父亲，你还不赶紧快让他住手。方木灵连忙看向了暗幽府主，焦急的道。灵儿，你别着急，为父不会让你的朋友有事的。暗幽府主却是不以为意，反而是微笑开口。方木灵还想说什么，却是被荡魔神尊一下子拦住了。小姐，府主大人自有分寸，而且以古战神尊的实力未必能伤到秦少侠，府主大人之所以没有阻止，应该也是有他的目的的。荡魔神尊呢，连忙传音给方木灵。方木灵一怔，也恍然明白了过来，神情也是恢复了淡定。看到方木灵和荡魔神尊如此淡定的模样，还想说什么的安幽府主顿时涌动出了一丝好奇，他的目光一闪，瞬间朝着战场之上的某处传音而去。战场之上，李管事已经接近了秦尘，正在他准备出手阻拦之时，李管事耳朵突然动了一动，似乎听到了什么传音，神情一怔，紧接着原本踏出的脚步就一下子停了下来，瞬间收敛。轰隆的一声，古战神尊的手掌已然是降临，这手掌无比巨大，漆黑如墨，巍峨无边，像是天神的手掌，将四周的空间都沾染成了一片黑色，气势磅礴，好像是天河倒卷，把所有人都逼迫得连连后退，简直是无法形容的伟岸。面对古战神尊如此强势的一击，秦尘的脸上却是没有丝毫的青色，反而是嘴角勾勒出了一丝嘲讽。堂堂安幽府就是如此以大欺小吗？哼，打了小的来了老的，实在是让本少失望啊。话音落下，秦尘的神情不变，猛然的一步跨出，一股无形的本源之力陡然从他的身体之中爆发出来。轰的一声，这一股本源之力出现，天地变色，秦尘身体之中爆发出了滚滚的气息，有气吞山河之姿，无穷的本源之力瞬间汇聚他的周身，最后汇聚到他的右手之中，
在那古战神尊攻击落下的一瞬间，一拳轰出，轰隆一声，秦尘的拳头与古战神尊的攻击瞬间碰撞在一起，引爆了惊天轰鸣，让人无法想象的伟岸力量席卷开来。轰隆的一声，无边的气息沸腾，整片的虚空都像是星海暴乱，一道极其强烈的神光伴随着巨大的轰鸣击射向了四面八方。不好，快退！这小子疯了吗？敢和古战神尊大人硬碰硬，实在是不知死活。若是他全力防守，或许还有活下来的可能，可是他竟然是不退反进，他以为自己是谁啊？能和古战神尊大人叫板吗？死定了，此子这次死定了。恐怖的冲击之中，众人疯狂的后退，纷纷的嘶吼。在他的眼中，秦尘根本就是个不知死活的白痴，这么做根本就是找死。不好！一旁的李管事也是惊呼出声，他万万没想到秦尘竟然会毫不躲避而强行出手，这不是找死是什么呀？李管事焦急之下，身形瞬间冲入了冲击之中，然而下一刻他的表情瞬间凝固了。无边的冲击迅速散去，只见浩瀚冲击中一道身影稳如泰山般的屹立在那儿，镇压万古，正是秦尘。此刻的秦尘身躯伟岸，在古战神尊这一拳之下毫发无损，整个人挺拔如剑，他的身影一绝飘飘，如同是一柄利剑冲天，傲立天地间，给人一种万古无敌的感觉，竟然是一点事儿也没有，这怎么可能呢？所有看到这一幕的强者都是张大了嘴巴，简直能塞进去一个鸵鸟蛋，眼珠子都快要瞪爆了。我这是眼花了吗？不少人不由得疯狂地揉着眼睛。一个半步超脱武者，面对古战神尊这样一尊高手的一击，竟然是毫发无损，岿然不动，简直像是做梦一样。就连那四方少主也是一脸的惊骇，难以置信。堂堂的暗幽府超脱，也不过如此。秦尘不屑说道：“小子，你惹怒我了！”轰的一声，古战神尊神情愤怒，他的身上一瞬间冲出了无尽的战意，战意滚滚，直冲天际，搅动了八方风云。轰隆的一声，他跨前一步，便是对着秦尘再度出手。一拳之下，星辰倒卷，虚空直接震荡起来，形成了恐怖的风暴。此时此刻，他显然是动了真怒了，一拳之下威力倍增。住手！这一刻，李管事终于是动了，瞬间来到秦尘的身前，将古战神尊这一拳给接了下来。轰隆一声，无边力量散溢，令得周围众人再度倒退，面色苍白，神情骇然。李管事，你想阻我？古战神尊看到阻拦自己的人是谁后，脸色顿时一沉。古战神尊啊，够了！身为超脱高手，对尊小辈两次出手，未免有些说不过去了啊。李管事沉声说道，丝毫不惧。